老样子。今天很不一样啊。是啊，我也挺不习惯的。立那面，老样子。哎，好嘞。也是。差不多。可我听吴卫说，你早就有几个 offer 了，都不是很理想。这个是我最想要的。加油！练，慢用。谢了。喂，在练球吗？对啊，你那边不是半夜3点吗？怎么还没睡啊？我知道你在练球，本来不想打扰你的，但今天比较特殊，我想跟你说一两句。怎么啦？有件事情，还是想跟你商量一下。半夜3点，你别吓我，你干嘛这么严肃？那等一下，等一下，我找个人少的地方。你说吧，我准备好了。
我可能还是想打球。你是说，你想付出？你也听我说完。我已经很多年没有回过赛场了，环境不一样了，世界在变，赛场在变，对手也在变。我感觉我很有可能是在走一步烂棋。不会，只要你想，什么时候开始都不算晚呀。工作的话，我也已经找到不错的工作了，挺稳定的。重返赛场，变化太多了。要是打不出成绩，回来可能会很麻烦。林阳，你听我说，没有关系的。我特别高兴你能够回来继续打，真的，没有关系。不管以后发生什么，你都还有我呀。你想，当初你追我的时候，还是一个穷学生，我也还什么都不是。我们一起再差，也不会比当初更差了，对吧？而且我现在积分排名已经世界第3了。你就算是再差，你也是世界第3的男朋友。你别笑，我是认真的。林阳，我就是你人生的退路。往前走吧，你身后有人。你看你又笑，我难得说句认真的话。好了，我不笑了。快去练球吧，我这边也要开始忙了。你忙什么忙呀？你都半夜3点了还不睡觉，你得注意身体，知道吗？下次不许了啊！知道了。那我训练了。
这么巧？谁给你卖的消息啊？显而易见。我上楼放个奖杯，请你吃个饭啊。你长进也没多少钱，还是我请你吧。本来也没准备请你吃贵的，而且12点前必须得吃完，要赶飞机。不能改签吗？特价机票，改不了。本来之前对于你追我妹这件事情，我是抱有怀疑态度的，但是现在，此刻改观了。怎么？就因为我拿了冠军吗？我们家最不缺的就是冠军，是因为你节俭，会过日子。楼下等你。你干什么？我刚跟教练聊天才知道一件事儿，你竟然都没告诉我。小果，咱俩关系这么好，你也太不够意思了吧？什么？你男朋友复出了呀，而且刚复出就得了澳门预选赛的冠军。你在哪儿？我在公寓呢。你没在澳门？回来了，在补觉呢。我忘了有时差了。没关系，起来了。你去澳门比赛为什么不告诉我呀？不是问了吗？你问我的那个时候，在澳门。对。在比赛前套我话是吧？知道你在训练，本来不想打给你的，后来坐在休息室里，忽然想找个人说话，就只想到你。紧张呀？对，经常。你小时候没有吗？就是以前比赛的时候。没有，可能是初生牛犊不怕虎吧，就觉得自己一定会赢，只是一站预选赛的冠军。但这是一个好的开始。对，我真的特别开心。哎呀，那你还是先补觉吧，我不跟你说了。好，挂了。
可惜了。Free beer for everyone. Hey! Free beer. Gritos. Free beer. You win and you lose, but you can't be champion every match, all right? All beers on me tonight. Cheer up. No, I need to catch up Lan. So this time, on me. All right? Everyone, all beers on Lin tonight. Wait, where are you going? You just finished a match. It's her birthday tomorrow. Oh, say happy birthday for me, please. I will. See ya. Bye. Bye, Trick. Bye.